这一回又出了交通意外史上最严重，第八车厢刚提到原本是毁损的最严重，终于就在昨天的晚间10:52移出了隧道。交通部长林佳龙特别在脸书贴文感谢花莲正义钢所行负责人陈永郎，而今年70岁的陈永郎其实人已经退休，他是义务到现场提供专业的建议，让车体能够免于切割，至少省下了一天的时间完成移出的工程。来听他的最新说法。谢谢你啦。你今次都是刚来支援的。袂记哩啦。你今次支援你是有啥物较印象较深的代志安尼？无啦，总是大家拄到困难来，大家该国家有难啦。张部长是讲好佳哉有你来斗三工吼，所以讲张在迄第八节迄车厢啊，迄当阵迄吊的迄状况是安怎？哦，迄拢无练啦吼，所以啊出较大力，拢无练力去啊吼，出较真大力才救袂起来。啊，你做工程做才几冬啊，安尼头一届拄到遮大的代志吼？毋捌拄过，嘿，捌拄过。啊，张的心情是安怎呢？这几工啊？这个心情当然是。把工作较紧做完为做完为原则啦，把恢复交通，恢复社会秩序啦，好啦哈。咱迄闭关是安怎个动作？啊，迄无啥物闭关啦，阮总是自少年就开始做起啊吼，拢是做遮迄个较困难度的代志啦，较困难度的其他。这是家己个人的经验啦。啊，即个跟我拍算讲，要到斗三工到都当准了呢。这边啦，这已经交我干部班了嘛。所以你要离开。我要离开啊！谢谢哈，好，谢谢你，谢谢大家辛苦，大家辛苦，大家辛苦哈。